啊，应该是下面这台了，在这边是吧 ？OK， 我知道了。在广东的一线城市，其实月入过万真的不是梦，嘿嘿。今天接的这个单是过来支援同行的，这是一个中央空调的维修单，今天过来彻底把问题解决。太阳燃烧着青春的年华。因为更换压缩机，这个机位确实有难度，风险很大，所以客户也饱受了半个月没有冷气。这是一台112依托式的小多连，今天太阳很大，温度很高。今天我们需要悬吊在46楼的外墙高空作业3个小时左右，才能把这个单彻底拿下。兄弟们，请屏住呼吸，观看视频。他妈，这个摆件抬不掉啊！那边下面有一个防弹螺丝。视频哪里有防风扇的？哪去了？上面还有一个灯片，这个拿该把清理的布装进去。哪个地方？哪个左边？还叫人没有换前换后啊？谢谢，干杯！快走啊！慢慢拉回去，然后再慢慢放出来，不是很重。上太高了。知道了。开吧，我等我。开了。加4公斤了，启动了，看到电后。把那个小百叶出来。我是看到。可以啊，不过。搞定，完工。哎。